温呢，上海的这个天气必然会带来生活上的很多难题，而这些难题真的是让人觉得真的太难太难说清楚了这不就是这样有一个事儿吗？在室内工作的保姆而言，如果雇主不愿意开空调，干活干到汗流浃背，还可以要求拿高温费吗？因为我们都知道户外的高温工作者，那站高温自不必说，有补贴可拿。可是在这个室内，有的雇主是不愿意开空调的，那这么热的天，室内在33度左右，是吧？甚至可能有的家能达到35度，就这样的高温之下，人家还工作保姆们能拿高温费吗？这个话题一下子在上海的家政圈火起来了费阿姨在张女士家做保姆，进入7月高温天后，费阿姨明显感觉一干活就大汗淋漓，这个头脑发胀，身体乏力。张家老太太不愿意开窗，开着的电扇呼啦啦吹出来的都是热风，她感觉人在这个电风扇之下还是很热，头很胀他所在的素心家政向张家提出高温天开空调，并且可以支付一笔费用给予补贴其实像这样的事情在上海屡见不鲜，而且很多这个老人是不愿意开空调的室内温度35、6度，所以这现在的保姆受不了了。而这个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例子这是最近关心的事儿。而早前1个月前，我也做了一条关于这样的视频，说的是这个子女担心保姆不开保姆把空调打得太低了，老人受不了这个因为很多这个保姆呢习惯把这个空调打得很低，虽然这个电费子女承担了，但是温度太低，老人实际上是受不了的。老人在这样的天气里面容易得病，所以老人呢其实还愿意这个高温高温天他也不出汗所以呢也无所谓。但是这个家政可苦了，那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请家政人员？这个夏天如果他们要求发高温补贴，你会怎么看？你怎么想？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告诉大家。